Hello， 在视频讲解之前，我要感谢一个人哦。今天看到这位小姐姐的小红书，用这么多的文字向大家推荐小狗子陈皮，说实话，受宠若惊哦。我以前学 Code 的时候没有中文翻译，只能自己一点一点的理解，翻山越岭的考过了，高兴的要起飞呢。真心知道学法语 Code 很是迷茫，所以呢，希望通过自己的一点点努力，能够帮助到大家，我就很知足了。我们共同进步哦！特别喜欢你我是魔小卡最后的那句话，互相帮助，啥都不是事儿。加油，小伙伴们，你也一定可以的。J'ai le permis B. Quel que soit le type de véhicule que je conduis, je pourrais à 500 mètres passer sous le tunnel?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第一题，我有 B 类驾照，无论开什么类型车，我都可以从前方500米处的隧道通过吗？图片中右边的牌子告诉我们，前方500米处的隧道限高 2.2 米，也就是无论是车子自身高度，还是加上货物的高度，都不能超过 2.2 米，否则会卡在隧道里哦。不光自己车子有损失，也阻碍交通呢。答案选择 B 选项，不是开所有车辆都可以通过的哦。J'ai un doute sur le comportement de ces piétons. En mettant le pied face au frein, je réduis le temps de réaction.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Le risque d'accrochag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第二题，我对这些行人的行为有疑惑。把脚放在刹车上的同时，会减少什么呢？第一问，会减少反应时间吗？是的呀，把脚放在刹车上，如果有突发危险，随时可以踩下刹车。答案选择 A 选项 We。第二问，减少了争吵的风险吗？是的呀，这些年轻人行动轨迹不定，那如果我的车刮碰到他们，会有口角之争哦。所以脚放在刹车上，减少反应时间的同时，也降低了冲突风险。这道题我们选择 A 和 C。关键词 Le comportement 行为 Réduire 减少 Accrochage 争吵。En cas d'évacuation, l'issue de secours se situe à gauche, réponse A, à droite, réponse B, des deux côtés, réponse C. 第三题，在撤离的情况下，紧急出口在左侧还是右侧还是两侧都有呢？左侧有逃生绿色灯牌，所以紧急出口在左侧咯。而右侧 SOS 电话灯牌是用来打救援电话的，而且下面的灯提示我们在右侧有消防栓，但并没有紧急出口，所以这道题我们选择 A 选项，在左侧。关键词 Evacuation 撤离。Titulaire du permis depuis un an, je roule au maximum à 90 km/h. Réponse A. 100 km/h. Réponse B. 110 km/h. Réponse C. 130 km/h. Réponse D. 第四题，拥有驾照1年，那么途中这条路我们最快可以开多少呢？1年的驾照还在实习期哦，所以我们在速度上还有很多的限制。首先排除 D 选项，每小时130公里。实习期我们在高速公路上不可以开这么快，更何况这里不是高速。右侧的牌子告诉我们这里是省道949，省级道路也就是快速路，晴天限速每小时110公里。我们是新手，所以车速要降到每小时100公里。答案选择 B 选项。Un capitaine de soirée est la personne désignée pour rester sobre jusqu'à la fin d'une soiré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raccompagner ses amis en voitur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第5题，晚会队长是指一直留到晚会最后不喝酒，并且可以送朋友回家的人吗？是的，这2个问题我们都选择 oui。可能法国代驾太贵吧，那晚会开始的时候最好确定一个人不喝酒，这样呢，他可以坚持到晚会最后送我们回家，这样更安全，这个人也很重要。这道题我们选择 A 和 C。 关键词 sobre 不喝酒的， accompagner 陪送某人回家。 Suite à une infraction, je perds un point. Sans autre infraction entraînant un retrait de points, celui-ci me sera à nouveau attribué dans un délai de 3 mois, réponse A, 6 mois, réponse B, 12 mois, réponse C, 24 mois, réponse D. 第6题，一次违规被扣1分，在没有其他扣分的情况下，我们多久可以拿回来这1分呢？这个小伙伴们我们要记住哦，6个月才拿回来这1分哦。当然咯，而且要在没有其他违规扣分的情况下，如果还有其他扣分的话，时间会延长的哦。答案选择 B 选项，6个月。关键词 une infraction 违法。 Je dépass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第7题，题中问我超过去吗？看到路上有行人，我们的第一反应就是这道题在问我们和非机动车在城市中的平行距离是多少。我们都知道是1米哦，但是对面有车开过来，我们如果要超车，既要避让自行车，又要和对面的车安全擦肩而过，道路宽度不允许啊，左右无法兼顾，我们就选择不超车。等左侧没有车了，我们再压线超过自行车，这样才更安全。选择 B 选项 ，No， 我不超自行车。La présence de cannabis dans l'organisme peut être détectée par un test salivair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Urinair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第8题，检测体内是否存在大麻，可以通过问题1唾液的检测，问题2尿检。这2个问题呢，我们都选择 We， 答案是 A 和 C。 通过唾液和尿检呢，都可以检测出大麻是否存在于体内。关键词 Le cannabis 大麻， détecter 检测， salivaire 唾液的， urinaire 尿检。 Pour stationner, il est conseillé de tourner les roues vers le trottoir. Sur le plat. Réponse A. Dans les fortes montées. Réponse B. Dans les fortes descentes. Réponse C. 第9题，停车的时候，在什么情况下我们会把车轮冲着马路边呢？ A 选项，平地的时候，没必要哦，反而车轮扭出来，不仅不好看，也许会影响到其他车辆。 A 选项不选哦。 B 选项上坡和 C 选项下坡我们都选上。停车的时候车轮稍微冲着马路边，这样是为了增加轮胎的摩擦，会停得更稳。答案选择 B 和 C， 在上坡路和下坡路的时候。 La circulation s'effectue en file ininterrompue. Je pourrais changer de voie. Pour dépasser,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Pour prendre la prochaine sorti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第10题，题中问，在不间断的交通车流中，为了超车，我可以变道行驶吗？路上有好几条车道，
每条车道的流动速度都不同。也许我们看旁边的车流速度快一些，就想插入进去，快点往前开，但这样是被禁止的哦，因为会影响到其他车辆行驶，更甚者会影响摩托车在车流间穿行的速度呢。所以我们不可以临时换道，选择 B 选项 No。 题二问，那为了下一个出口出去呢，我可以换道吗？这个可以哦，但要提前尽早换道，并且非常小心谨慎，不要影响其他车辆通行。我们记住，堵车的时候为了超车不可以换道，但为了必须要改变的方向可以换道。这道题我们选择 B 和 C。 关键词 inundated 不间断的。欢迎点赞加订阅，也感谢小伙伴们纠正错误。小狗子陈皮继续爱你哟。